是羊粪别的是吧？不是的嘛，这哪是羊粪别的？我觉得这个就像那个木耳一样，就是那个木头来咋来什么收出来的。哦，一直以为都是羊粪别的，应该好多人都就是羊粪别的吧？朋友们，有没有见过这个东西？我们叫地软，好多人都说这是羊粪别的。我们这儿下雨的时候，地里面就可多了，然后结的可以炒菜，也可以蒸包子、蒸饺子。今天我们刚好下雨天，准备结一些回去蒸包子吃。长得可大了。哦，这个大。挺晒的是吧？它看你说像木耳，它们都长到树桩上的蘑菇。从那个蘑菇里嘛，那个蘑菇里呀，然后就让俺小刀。雪儿，哎，我的筐筐买来。我的还差点。雪儿，你们两个得了，快的了。不要结了，够吃了，这吃不完，下次再结嘛。啊，好。春天的地软其实最好吃了，这会儿就没有操心气。夏天的都不好吃了，太多了都舍不得吃。哎呀，这个嘛，咱们再下雨还能结。可以做吃饭。哦。小梅，小梅。看我结的多大，要结了这好好拿出结个咋了？地软好吃，结起来太麻烦了，要往进结，结还要洗，得好多遍洗。咱们今天的自由生活做嘞，一天都得结地软，是吧？挺满足的。想到那好吃的挺满足的。结好以后多的洗几遍，洗净一点儿。我这都晒晒都好洗，碎的和不咋都漏。地软洗好了，我们就来准备拌馅儿，拌着开始包包子。先开水烫一下，水开烫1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烫好以后过凉水。捏干水分儿。我们还准备了一些煮熟的洋芋，咱们把洋芋皮皮剥了。看我们这儿的洋芋多撒。去皮以后，我们再用叉子叉碎。现在我们烧油就开始炒。炒这个地软馅的时候用猪油，猪油的更香一点。猪油多一点。如果有猪肉的话，也可以放点猪肉啊。油热放葱姜蒜干辣椒炝锅，把调料炒得香香的，把调料的香味炸出来。再来炸点摘末花，
这儿炸香以后倒地热，把盐倒进来，把盐、八角粉还有鸡精，再炒一下葱香。好嘞。好嘞，我们现在开始蒸包子。发好的面里面来点小苏打，多揉一下，把小苏打揉匀。这里成长条，切成鸡子。跟你们俩特来了。我们把面剂子揉一下。姐，我给你包。咋包嘞？洗手干。哎呦，这下轩儿，你咋烧火啊？哦，我发现有你和孙女子在真好，有人帮我干活，而且张后干活越来越积极。哎呀，表现的太棒了，姐。姐给你包。好的。这我这就不好了。好嘛，我感觉这两天更好了。孙女士包包子技术才了，比我都好。我一般包包子不行。你在这儿，咱们在一起这么长时间了，我咋没发现你会包包子啊？刚学的。是吧？哎呀，就看你是表现了，我跟你说，哎呀。看多好看。姐，我发现我只配烧火。哎，火烧好也很关键。火烧的好了，我跟你们说，包子就蒸的好。你咱好好烧好啊。你是最大的功臣。哎，好嘞，这样蒸着。雪儿，大火烧个15到20分钟啊。没问题。张赫，轮你了，去吧。我收拾。啊，这你收拾，哎呀，张赫越来越轻飘，越来越喜欢你。又熬了点小米南瓜粥，现在熬好了，倒出来。好嘞，可以出锅了。吃饭喽！来了。赶紧学，孙子嘞。走，赶紧你们先走。我先给你们舀米汤嘞，没人来你呗。快点儿。给你们看下我们的第二包子。跟你们说，这里面来点蒜醋。咱们这个太小了吧？哎，我吃个野味的。倒点蒜醋才生好吃。人间美味也不过如此的。再来一个。多少就太香了。啊，多少点醋就太香了。不愧是我的最爱。这就是你的孙啊！必须的。你们看看张赫。你是嘛不该？猫。你背我，我爱你不是了。我也背你。
比枣更好吃了。嗯，好吃吧？再来一个。哎呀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喜欢的帮忙点个关注，再点个赞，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